爷爷，你这个不好用，我给你做个菜盖吧。啊。门前老树长新芽，院里枯木又开花，半生存了好多花，藏进了满头白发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表弟，菜盖做得这么好，大家会给你点赞关注吗？会有的。老了，生儿养女一辈子，爷爷给你做好了，这个冰糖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？